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小海绵爱生活。时代在发展，科技在进步，人类制造的机器人越来越逼真，可谓是圆了多少人机器人女友的梦。日本作为一个制造大国，今年就发明了一款美女机器人，在东京机器人会展中亮相，十分的惊艳。这款由日本发明出的美女机器人长得和真人几乎是一模一样，如果不是特别仔细观察，光是看着很难发现是一个机器人。而且这款机器人还很智能，功能齐全，能够做出正常人面部的65个表情，会哭会笑，还能够和人唱歌聊天。这真的是刷新了对机器人的认识。据说这款机器人是以一位20岁的日俄混血女性为模板，皮肤是由硅胶组成，但是在这逼真的外表下，内部结构的复杂性更是难以想象。提供了可模拟的心跳震动技术，当然除了这些核心的技术以外，最重要的就是组成机器人身体的各个零件传感器了。这些零件种类也是繁多，让人眼花缭乱，就像是人类身体的各个器官和细胞一样，看起来是不是很神奇？大家想不想要这么一款美女机器人呢？有机会一定要目睹一番，能够带回家就更好了。相信随着科技的发展，会有越来越多让人惊艳赞叹的机器人被发明出来，以后可能行走在大街上，走在你旁边的是机器人都说不定呢。对此大家怎么看呢？欢迎评论留言。好了，本期节目到这里就结束了，喜欢的朋友请点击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。